棒子一挥打击出去，形成一垒安打。这是第三届原住民族棒球锦标赛在新北市三重中山棒球场进行比赛，场外还有很多辣妹加油团，都是球员的家人，希望自己的球队能打出好成绩。虽然十一月九号是预赛，但是各队的选手们都希望自己的队伍能够打到决赛。为了比赛，平时工作之余抽空来练球，就是希望可以有好的表现。我觉得这运动很好啊，就是可以凝聚我们那个自己村庄跟球员之间的那种凝聚力啊、向心力啊。因为我们都喜欢打球，所以身为一个教练的我，带领大家来打这场比赛。新北市原住民族棒球锦标赛前身是丰年杯棒球锦标赛，其实这个棒球赛已经举办快30年，主要是希望可以让更多旅居在外的族人透过比赛来凝聚在一起。因为原住民喜爱运动啊，当然啦，因为我们在丰年杯办这个丰年杯，我们可以培养很多棒球的好手，进到职棒或甚至到国际，所以说这是我们的目标。第三届原住民族棒球锦标赛共有15队参加，参与人数大约有500人，决赛也将在16号进行。记者杨算拉鲁新北市三重采访报道。